人总是喜欢将一些解释不到的事视为灵异事件，与鬼神扯上关系。不同宗教对鬼有不同的演绎法，无神论者更加将鬼神完全否定，到底是人虚构了妖魔鬼怪幽灵，定是魔鬼施了术创造了026 HK026 会以不探灵、不诽谤、不妖言惑众的角度实行灵异透明化，希望大家可以用平常心去应对人世间的灵异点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又来到我们的 B 科学。OK， 呢集讲乜嘢？呢集讲八字杀人。OK， 其实时辰八字之前已经是讲了一集噶啦。咁到现在，即系无论有啲嘢你系点样讲都好啦，其实有一啲 ，sorry， 我一定讲谬论。OK， 到现在仲依然系咁嘅。早几日咧，我系接到有一个 client 就揾我去算八字嘅，咁。你會笑的，如果我將那件事告訴你聽的話，八字那個客人來算八字，那就問了你多少錢，OK，收費多少，然後我當然我的 assistant 就問他拿個八字，那當時他是說不肯給的，那然後去到我那裡，那我也會再問那個客人，就說喂，算八字你不給個時辰八字，我怎樣跟你算呢？說真的一件事，我不是一個水晶 crystal ball， 我不是玩那些，就是不是那些 I'm not gypsy， OK， 估不到的，我不是神通啊，或者那些即通靈術啊，Sorry， OK， 他跟我说一件事，我师父我想问你算八字，不过阿妈说过时辰八字不给人的。我即时有个反应，就是说为什么，即说了这么多次，大部分人都会觉得一件事，时辰八字是可以杀人的。其实我们即用科学角度来想想，如果时辰八字真的可以单凭一个时辰八字就可以殺到人的話，我相信不會有那麼多殺手，那些人不用請殺手殺人，是不是？即恐怖襲擊根本上用時辰八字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我們偷到資料，偷到時辰八字出來就可以做到策動，即不需要策動恐怖襲擊，不用打仗，看看對面那個譬如說陸軍總司令或者怎樣，他的八字是什麼，這樣詛咒就可以了，是不是？呢一度真係，我覺得大家係真係要即係睇一睇呢一個 point 咯。仲有一樣嘢，我講咗好多次噶啦。其實時辰八字，我哋中國 OK 嗰個時辰，一個時辰係兩個鐘頭，兩個鐘頭之內，就算係同一笪地區啊 OK， 你諗下會唔會個產房裏邊只係得一個 B B 仔出世啊？即使同你同一個時辰八字嘅人，一定就唔止你一個。所以我們就用到風水啊、玄學其他東西去配搭咯，甚至乎有一些行家，他們可能算時辰八字的話，有時真的為了要羅列得更加準確的話，他們可能開了個紫平除了個紫平八字之外，他還開了一個紫微斗數的盤出來再看得更加仔細。因為有些東西每一個不同的術數，他們看的東西都會有不同，有不同的長處，也都有不同的盲點。我不是說缺點，我只是盲點，有些東西是紫平八字會看得清楚一點，有一些你去問某一些東西，就是紫微斗數比較清楚的。希望大家就不要想著說，八字不能給人，或者怎樣的。OK， 拜拜。